华丽绚烂的七夕装饰点缀整条街道，写上各种愿望的7种祈愿签装饰引人瞩目，同时举办各式多彩的活动，让人乐在其中。以杜之都之名为人所知的东北地方最大都市宫城县仙台市，每年8月6到8日会举办为期3天的仙台七夕祭，吸引约莫200万人的观光客前来共襄盛举的一大祭典。除了仙台的市中心和周边商店街，市内各地也都点缀住七夕装饰，美轮美奂。利用和纸和竹子制作的竹饰点缀住仙台的大街小巷。七夕的典故来自中国传说，牛郎星和织女星每年一次会渡过银河相见的故事，希望向擅长织布的织女看齐，祈求手艺精进的乞巧店活动，据传是奈良时代传到日本的。关于仙台七夕祭的起源，最有力的说法是在仙台藩祖伊达政宗1567到1636年，